第十八集，回到张府时已经夜深，张启一进房便倒在了榻上，阿绿早就等着他呢，现在他便双手撑着下巴，大眼巴巴地看着张启，眨也不准备眨一下，就看他什么时候受不了主动给他讲故事。张启被一双如此大又如此高度明亮的眼睛盯着，哪里还睡得着，他白了阿绿一眼，翻了个身，嘟囔道：睡吧，很晚了。阿绿把头摇得飞快，也不管他看得到看不到。张启长长地叹了口气道：其实也没什么，就看了很多姑子郎君嘛，隔得太远也看不清。广陵王虽然来了。听到广陵王三个字，阿绿明显呼吸加粗，双拳便是握得死紧。张琪懒洋洋地絮道：啊，却还是帷幕遮面，什么都看不到。至于齐国那些使者，更是隔得很远。陛下也来了，他太威严，我不敢看。说到这里，张琪双手一张道：哼，那没了。就没了？当然没了。可是别可是了，快睡吧，你想听什么明儿会有那些姑子说的。阿绿歪着寻思了一会儿，也躺到了榻上。是哦，他们的故事肯定比阿奇的讲得好。第二天醒来，又是一个大太阳天。今儿的第一堂课是书法，安静中不时的窃窃私语传入了张琪的耳中。哎，听说昨儿晚上一回来，阿锦就被大夫人关起来了呢。我还听说他又哭又闹的，大夫人还派了人去警告萧郎了。窃窃私语中夹着众姑子幸灾乐祸的笑声，张启专注地盯着示范的教习，心里却忖道：这一回来就受罚了，看来这大夫人的态度是十分的强硬呢。对他来说，大夫人的态度越强硬越是有利。今儿姑子们对于广陵王的兴趣降低了些，毕竟一个参加宴会也不愿意露出容貌的人，他们是不能指望看到他的真容了。一堂课上完后，张启习惯性地来到了树林里，就着粗糙的树皮，他用手指一笔一划地练着字。看着他的动作，几个庶出的姑子凑在一起嘻嘻哈哈地笑起来。一个私生女，字练得再好又能怎样？难不成他将来还想游至巨宴过夫人的日子啊？他也是没法子的吧，大伙儿都别理他了，不做点事情啊他难过吗？还不如缩在房里练练刺绣，等年老被赶出去后还能混口饭吃。这些笑声张启充耳不闻，他知道昨晚那么有趣那么重要的宴会他却参加了，惹得那些人嫉妒了。第二堂课结束后，张启抱着一本教习发送的一本琴谱向房间走去。在姑子们聚集的地方，他已习惯地低头敛目，一副小家子气地行走。现在也是这样，他双眼看着脚尖，走路寻的是靠近草丛处，走动时身摆不动，碎步前行，一副无比安静乖巧怯弱的模样。张岑远远地便看到了张琪，呆望着他，他的目光闪动着复杂的光芒。一个三十来岁的妇人来到他的身后，低声说道：阿岑啊，得学琴了。张岑点了点头，目光依然没有离开张琪。那妇人顺着他的目光瞟来，只是一眼，他便皮笑肉不笑地说道：阿岑是在看那些姑子吧？
他们可都是府中正经的姑子，将来是要与各大世家联姻的，是一嫁过去便当嫡妻的，岑姑子还是别看了。张岑听着听着脸色已经发白，他咬着唇倔强的不让眼泪流下来。看着他这样子，那30来岁的妇人叹了口气，语气转为温柔。岑姑子何必伤怀，你今番虽然是嫁过去做妾的，可你夫君乃是萧府中流砥柱的萧策萧郎君，若是将来有了萧郎君的骨血，你呀也就熬出头了，何必伤怀。不听这话也就罢了，听到这些话，张岑的泪水掩也掩不住，他以袖掩脸，低低地哽咽道，这种话你何必拿来哄我。谁不知道那萧策的府中有姬妾数百，谁不知道他虽然喜欢年幼未开的稚女，却是弄回去折磨的，能在他欺凌下活下来的幼女只有半数。他虽然姓张，虽然那萧策多少会看在他姓氏的份上对他多一些尊重，虽然他是那萧策自己相中求娶的，虽然他嫁过去与那些姬妾不同是有个名分的，比姬妾地位要高的妾室，可嫁给那种荒淫的肥猪，他这一生还有什么指望。哽咽到深处，张岑已是痛苦的恨不能立即就死了的好，他双手无脸，呜呜气着掉头便跑。那妇人也不去追，他只是冷漠地看着张岑离去的方向，轻哼一声冷笑道，哼，身份卑微就得认命。在同一时刻也有人说道，身份卑微就得认命。大夫人最信任的七嫂子倚在软榻上，冷漠地看着一脸死灰的阿兰，淡淡地说道，让你看好张锦，你是怎么做的？当着张萧束缚的姑子郎君的面，张锦都敢违逆大夫人的命令，当众与萧默亲热，你说没有你的事？哼。他从鼻中发出一声冷哼，懒得再说下去。可他的话说到这份上，便是不说下去，阿兰也完全明白了。现在大夫人震怒，张锦是嫡出的姑子，他不可能惩罚太重，要打要杀还是要立威，只能冲自己这个贴身婢女下手。七嫂子说到这里挥了挥手，示意婆子把阿兰拖下去。不，不能这样，那20板子挨下去，自己不死也只剩了半条命。阿兰猛然清醒过来，他挣脱两个婆子，奋力向前一扑，伏在地上拼命地磕起头来。砰砰砰的脆响中，阿兰哑着声音嘶叫道，不，不是我，与我无关，都是那阿奇，都是他，是他怂恿姑子的，他也喜欢那个萧郎。阿奇？听到七嫂子问起，阿兰仿佛抓住了一根救命绳索，她连连点头，是他，他是十二郎的私生女，3个月前从萧家接来的，也不知怎么就看中了萧郎，便老是怂恿阿姐。七嫂子，你得相信我，要不是他怂恿的，昨儿晚上阿锦也不会带他同去赴宴。十二郎的私生女儿？是啊是啊。七嫂子一笑，在这个时刻她这声嗤笑特别刺耳。阿兰睁大泪水汪汪的眼睛，不解地向她看去。七嫂子冷笑道，哼，阿兰，你这是把嫂子当傻子啊。她一个私生女儿地位不显，又刚来府中不久，她凭什么能怂恿你家姑子？
这府中的姑子，不，应该说是健康城里的嫡出姑子，对于庶出的妹妹都是白眼相加，更何况是对一个私生女儿。张锦又向来是个高傲的，他那性子会容得同父的卑贱妹妹与自己喜欢同一个男人而丝毫不嫉妒厌恶？挥了挥手，七嫂子声音一厉，喝道：在我面前也敢信口开河，拖下去动刑。是。张启和众姑子刚从学堂归来，便看到两个老媪抬着一个血淋淋的婢女走了过来，瞬时本来嬉笑的众人一静，低声议论起来：那是谁啊？议论声中，十郎府中的嫡出姑子张轩淡淡地说道：还能是谁？自然是阿锦的婢子。一句话，众人恍然大悟，现在这时候也只能是阿锦受了处罚，除了他的贴身婢女还能有谁？张琪一惊，马上想到了阿兰。这时梁敖已经走近，张琪一眼便看到那担架上血淋淋的一动不动也不知是死是活的婢女，可不正是阿兰？梁敖刚刚走近，一股血腥味随风飘来，张启向后一退，脸色霎时白了白。昨儿晚上他与张锦阿兰同去萧府，今儿张锦被关起来，阿兰躺在上面生死不知，只有自己还安然无恙。微微别过头，张启的视线不再向旁边看去，直到阿兰远去。又是一天过去了，天刚蒙蒙亮，张启便醒了过来。他躺在榻上，倾听着那鸟鸣啾啾，虫啼唧唧。又是一个美丽的清晨，今儿定当艳阳高照，天地间明媚的如同洗过一般。躺了一会儿，张启踏上履，踩着晨露，顺着林荫走去。走着走着，一阵吟诵声传过来，张启一怔，抬头看去，看了一眼，他低下头，慢慢转身。这时吟诵声顿了顿，一个少年的声音传来：突那姑子回过头来。唤的自然是张启。张启回头，他低着头，远远一扶，脆生生地叫道：阿启见过郎君。五十步外湖水中的亭台上，一个少年低头看向他，见他似有点害怕，少年声音放温柔道：你是谁？我怎么从来没有见过你？张启张了张嘴，正准备回答时，一个婢女走到少年身后，低声说了一句。听了那一句，令少年恍然大悟，他点头道：原来你便是我那个新来的妹妹，不要怕，我是你九兄。九郎是张萧氏所生的第二个儿子张轩，一直在外游学，最近才归府。张启连忙抬起头来，明眸渴望而向往地看了自己同父兄长一眼，又慌忙低下头，恭敬而谨慎地一扶，唤道：阿启，见过九兄。九兄两个字又糯又脆，少年想到小时候的张锦，还是个小女孩时，她便喜欢跟在自己的身后，这般糯糯软软地唤着。少年笑了笑，声音放软：不必多礼，你不用怕我，喜欢这里便多玩一会儿。是。张启再次抬起头来，冲着张轩灿烂一笑，这一笑含着小姑子对亲兄长的如沐之情。那婢女站在身后，把张启的表情都收入眼底，表情淡淡的。十二郎那有三妾一通房，九郎的下面庶出的妹妹也有那么两个，这些庶出的女儿对于这种嫡亲的兄长总是向往的，
渴望接近却又不敢。张启的表现正常的不能再正常了。让那婢女想不到的是，听了少年的一句话，张启不但停下来，还向亭台走近。十三四岁的小姑子提着裙套，小心而欢快地踩过湿湿的草丛，滑滑的木廊，来到了亭台上。见到九郎性子好，便想攀附他这个嫡亲兄长吗？那婢女抬了抬眼，倒不阻止，反而退了下去。张启来到九郎面前，他歪着头，小心地瞅了一眼九郎手中的书卷，手背在有意无意间拂过额发，微微翘开的额发间露出他莹白的小半个额头。九郎诗书时向来不喜他人靠近，感觉到张启不识时务地凑过来，不由生出一股厌烦。他抬起头来一瞟，目光却是一顿。站在他面前年纪小小的姑子，正睁大了一双乌黑的泛了雾气水汪汪的大眼看着他，那白嫩稚气的小脸儿，小巧的红唇在晨光照耀下嫩乎乎水灵灵的，实是可爱的让人一见便心就软了。张轩放低了声音，仿佛怕吓跑了他一般，极温柔地说道，阿启也喜欢诗书。张启欢快地点头，长长的睫毛扑扇扑扇的，便如那春光中飞翔的燕子。他脆生生地说道，阿启喜欢的。他低下头，双手绞着衣角，声音转弱，可我还不会作诗。说到这里，他急急抬头向张轩道，可我才识字三个月，我不笨的。语气有点急，那是害怕被他嫌弃呢。张轩看着他天真又怯弱的模样，仿佛看到山林间的一只白兔，他不由伸出手来温柔道，过来，九兄教你。真的？张启扇动的密密的睫毛如同羽毛般。张轩喜爱地看着他，点头道，真的。太好了，谢谢九兄。张启脆脆地唤着，眼睛都弯成了月牙。说罢他小跑到张轩身侧，不怕生地挨着他的肩膀，吐出的温香气息都扑到了张轩的脸上。这是自己同父的亲妹妹呢，样子实在是太可怜可爱了。张轩也是笑弯了脸，他牵着她的手打开诗卷，指着一个字问道，阿启识得他吗？识得，这是一个春字。真聪明。这个呢？这是色字。不错，这是色字。这两人字合在一起便是春色，他在这句诗里指的是有着娇艳容颜的女子。阿启若要学诗，先得读诗，读多了品多了，自然也会做出一二了。张轩笑起来。说到这里，他感觉到张启吹到自己脸上那热热的呼吸，感觉到他倚在自己身边软软的触感，不由抬头看他。感觉到张轩的注视，张启眨了眨眼，有点羞涩地问道，九兄看我作甚？张轩一笑，他轻声说道，我家阿启长得让人喜爱呢。这句赞美的话一出，张启的脸更红了。张轩却是声音一沉，软软而又认真地说道，以后阿启还是把脸涂黑一些的好，见到外人也不要像对兄长这般亲近。声音低低的，全是关怀。张启一怔，他呆呆地看着他。这些时日里，他听到婢女们数次提到了这个九兄，知道他是个心善正直之人，今日前来也是有意想会他一会。他知道
在这府里讨好他的父亲十二郎会惹得那些同胞的姐妹嫉妒，而讨好这个兄长却是不同的。他只是没有想到，这么一会九郎就替他着想了。他真真是个温柔心善的人。张琪眨了眨眼，又眨了眨眼，悄悄地眨去眼中的酸涩，低下头朝他盈盈一拂，低低地说道：阿奇，多谢九兄。兄妹俩在这边说说笑笑着，五十步外那婢女则静静地看着。在见到张琪也靠近，没有引起张轩责骂时，他略略怔了怔。这时一个婢女小跑过来，瞟到这一幕，那婢女有点气恼地问道：青姐姐，这是哪来的骚蹄子？青姐姐静静地说道：她是郎主的那个乡下的私生女儿。那婢女放松了，笑道：青姐姐，我给你带了早点来，你饿不饿？青姐姐笑道：倒是饿了呢。那婢女笑嘻嘻地拿出两盒糕点，递给青姐姐一盒，自己打开一盒啃了起来。嚼着嚼着，她压低了声音说道：说是要关五天，夫人去求了大夫人，刚才泱泱地回来了，现在她找人去换香墨了。我看锦姑子的婚事啊，要近了。